别玩了，吃饭了。你给我做的啥嘛呀？炒西兰花啊，你小时候最爱吃的。能不能胡猪正在减肥吗？减啥肥呀？瘦的跟个干似的，吃。不香也不好吃，哈。你们这又嚷嚷什么呢？天天在这嚷嚷。看你儿子又不吃饭。这是啥呀？这个我看着都没食欲。你不做，你做，我还不想做呢。你是真烦，我这刚到家，今儿我就做一个比菜好吃的鸡胸肉。啊，先把鸡胸肉剁碎，加煮熟的玉米、胡萝卜、西兰花，再加料酒、生抽、蚝油、盐、胡椒粉、淀粉，先把它搅拌均匀，再给它捏成这样的小饼子，油热下入鸡肉饼，两面煎熟就可以了。最后再把它装入盘中，等客人他们尝一下到底谁做的好吃。不错，好吃。这比我做的好吃嘿。好吃吧？大碗的少吃点，我替你吃一个。吃一个。哎，不行，你等会儿。怎么了？你吃这个，哎，这你的。我就吃这个呀，这也太难吃了，我这是什么命啊？你吃，多好吃呀，是吧？对，难吃也能吃。